2+14=7。2+14=几呢？看，11+14等于。14等于几？等于几呢？5。很好。然后呢？1等于2。非常好。所以11+14等于25。非常好。2+11+10等于几？11+10等于几呢？11+10等于几？1+0等于？还有一。1+1等于？二。所以11+10等于？21。非常好。